不是今年教会的最后一场聚会啊，在接下来这个礼拜三，12月31号晚上8点半，我们有这个年终的跨年祷告会啊，所以这是我们教会今年2025最后的一个非常重要的一场聚会。那我们在过去，其实我们每一年其实都有年终祷告会，但今年比较特别，今年是有跨年的。有印象中，上一次有跨年的祷告会应该是10年前了啊，已经是10年前了，所以很难得有机会在教会当中一起跨年，然后一起祷告，一起敬拜，然后我们邀请黄瑞成牧师来我们当中，会有很好的陪领，对我们每一个人生命会有很大的帮助。所以再次邀请我们的这个弟兄姐妹下礼拜。就接下来这个礼拜三晚上8点半，那我们一路到12点半，会有这个教会的年终的跨年的祷告会。那真的很鼓励大家一起来哈，因为如果你到外面的跨年演唱会呢，你必须要在外面然后站着，然后要吹冷风。但是你来教会这边，大家聚在一起敬拜神，非常的温暖。那你到外面去看跨年演唱会呢，可能10几20组艺人。可能只有一组你要看的，但是你要站一个晚上。但我们在跨年祷告会，我们就走单一个目标，就是在敬拜我们的神。过12点呢，教会没有跨年烟火，但是我相信会带下复兴的火。所以鼓励你下礼拜把时间空下来，8点半到12点半，一起来参加我们富强教会年终的跨年祷告会。也愿神带领我们，透过不同的聚会，不论在主日的敬拜，或是透过我们平常小组牧区，或在特别的聚会当中，我们都可以有不同的领受，让我们可以在每一次跟上帝亲近敬拜他的时候，领受他的美好恩典。在开始分享上帝话语之前，我们再一起来做一个祷告。爱我们的父神，向你献上我们满心的感谢，因为你带领我们在每一个主日当中，我们都可以来亲近你，我们都可以在这里领受你话语的美好。感谢你，从年初一直到今年最后一个主日，当我们弟兄姐妹一起聚集，一起敬拜，一起聆听你话语的时候，主啊，相信你的能力就在这个当中，你的恩典也在这个当中，你的慈爱也在这个当中，你的赐福也在这个当中。愿神你在今早透过你的话语，也再一次让我们看见当中的奥秘，也看见当中的亮光，也让我们透过听见你的话语，我们也学习遵行你的话语，遵行你的道路，让你的话语成为我们脚前的灯，路上的光。让我们跟着这道话语的光，生命的光，成为我们人生指引以及方向。恳求主，你也在让我们在这个时候放下心中所挂虑、心中所思念的事情，单单注目在你的身上。愿神你带领我们祷告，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来求，阿们。今天早上要跟大家一起来分享以弗所书第3章16到21节。刚刚我们一起读过了这段的圣经，那我们也要继续来延续这个信仰根基系列的分享。在前面2次的分享，有讲到生命的更新，也讲到根基的建立，而今天要继续的讲到是根基建立好，一个基础建立好之后，更重要是在这一栋的建筑物里面，我们每一个人就好像是一个生命的工人一样，我们都在建筑我们的生命。但是最重要的不是只有外表漂亮而已，不是只有外在看起来金光相向，然后富丽堂皇，重要的是内在的生命、内在的力量是否有显现出来，成为我们真实的帮助。在今天我们一起读的这段经文，保罗写信给以弗所教会。
因为以弗所教会当时有遇到一些很多的困难，遇到了有不同的信仰进到这个教会，遇到了在这个教会当中有不同的民族在这个里面，遇到种种的问题，导致这间教会可能急需要去处理一些事，急需要去重新调整一些眼光。于是保罗为他们祷告，特别为他们内在的生命，为他们信仰的力量来祷告。我想，其实对我们每一个人来讲，或许我们也会经历这样的时刻，就是道理我懂，这个圣经的真理我知道，这个信仰我也很认同，但有时候生活一忙碌，生活一重，里面却开始空了。就是这个我都很认真，我参与聚会，我参与小组，我参与各种的查经、服事、训练，我都有做，然后这些信仰我都很认同。但是有时候会不会因着生活一忙碌，或者是某些的重心，或者是突然某些突如其来的意外产生，去发觉里面是很空虚的，甚至发觉那个空虚让你不知所措，不知道该如何去面对。在旧约时代，当摩西带领以色列人出埃及的时候，他们在旷野行走了非常长的时间。虽然一路上上帝用不同的神迹带领以色列人，但是对于这些以色列人来讲，他们还是有诸多的抱怨，他们还有非常多他们自己的情绪，所以他们不仅跟摩西抱怨，他们也会跟上帝抱怨。但是在民数记记载了一段这个经文，当有一次以色列人继续在抱怨事情的时候，上帝突然发怒了。而摩西他对上帝说：“上帝啊，你为何苦待仆人？我为何不在你眼前蒙恩，竟把这管理百姓的重任加在我身上呢？”如果你看后面的经文，摩西会说：“啊，这些百姓又不是我生养的，这些百姓又不是我怀孕生出来的，我凭什么要照顾他们？为什么要把这个责任加给我？”摩西在带以色列人出埃及之前，他看见了上帝行了非常多特别的神迹，非常多的奇妙的作为。在旷野的过程也是，上帝用很多不同的记号，让以色列人也让摩西知道上帝怎么引领他们。但这段经文，我们却看见摩西说：“你为什么苦待仆人？你为什么不让我在眼前蒙恩？这不是我该负的责任啊！”我们看见摩西的生命好像没电了。虽然他是一个领导者，虽然他是一个带领者，虽然他知道上帝有什么样的作为，但是在此时此刻的摩西，他看起来生命好像没电了，看起来他的内心是蛮空虚的。回到一开始说，或许这也会在我们的生命当中发生。这不在乎我们在教会多久，不在乎我们认识这个信仰多久，而是在于我们内在的力量，在于我们的内在的生命，我们如何真实的看待这份信仰。刚刚说保罗在写这以弗所书的时候，其实他在监狱里面，不是很好的环境，甚至他可能不知道明天会如何。但是他在那里所做的，不是说哇，神啊，你怎么苦待你的仆人？神啊，你怎么让我在这个地方不让我去传福音，不让我去做一些事工？他在那里做一件事情，为以弗所教会祷告。他在那里为以弗所教会祷告，为这些信徒求一件事情，就是求神给以弗所教会的信徒加添他们内心内在的力量，使他们内在的生命是强壮起来的。我们今天没有读到的经文是在以弗所书第3章14节，就是在今天我们读的经文往前2节。这个保罗他说，因此我在天父面前跪下。在当时的习惯就是比较多是站着祷告，跪下祷告反而是比较罕见的一件事情，代表这是保罗非常深刻，而且是他非常急切的想要祷告的一件事情。他看见以弗所教会的这些信徒，看见这些弟兄姐妹，如果他们内心的生命没有被建立起来，
没有一个真实正确的一个方向，那很容易会垮掉的。虽然有一个根基，虽然认识耶稣基督，但是若这个建造起来的房屋里面是空洞、是空虚的，那是很危险的。我们昨天有经历一场地震，感谢神的保守，让我们没有什么太大的损害。但如果有点印象，再早期，可能30年前、20年前的台湾，有时候可能地震或一些天灾，那个房子倒掉。房子为什么倒掉？是那个钢筋梁柱里面藏了牛奶瓶，或藏了塑胶瓶，用那个当作是房子的这个梁柱。那你想，外表看起来很漂亮啊，但是它的内在事实上是不坚固的，它的内在是不堪一击的。所以保罗在这里为以弗所教会求一件事情，不是只有外在看起来很美丽，外在看起来很成功，不是好像只有说啊，我有一个根基了，很棒，但却往上建造的时候，却忽略了那里面生命当中更重要的事情。所以，我们今天一起透过保罗他为以弗所教会所做出一个非常深切而且非常重要的一个祷告，我们也一起来学习，也来分享这段的经文。第一个，生命当中内在的力量是因着有圣灵的坚固扶持。我们生命当中的内在的力量是因着有圣灵的扶持，有圣灵的坚固。在保罗刚刚一开始在写以弗所书的这个经文，他一开始这个祷告，他先跪下来跟天父祷告。第一件事情，他说：“我祈求上帝，依照他荣耀的丰富，借着圣灵赐给你们力量，使你们内在的生命强壮起来。”保罗为以弗所教会祷告说：“求神给他们透过圣灵的能力，透过上帝的同在，让他们内在的生命强壮起来。”内在的生命在原文的意思，它指的是里面的人，也代表着是我们里面属灵的生命。这个里面的人，不代表是我们靠着自己的情绪、靠着自己的意志、靠着自己的血气。这里的里面的人，特别是讲一个我们属灵的生命。他说，里面的人内在的生命强壮起来。这个强壮起来，不是说突然变得很厉害，不是说突然圣灵来了，啪，然后就变得很厉害，变得很强壮，像大力水手吃了菠菜一样，然后肌肉就长出来，变得非常的强壮，而是被支撑住，被拖住，找到一个依靠。保罗说：“神啊，求你给他们圣灵的能力，给他们你的同在，在他们的属灵生命当中被支撑住，在他们属灵的生命是被拖住的，不至于跌倒。”有一个很重要的属灵的定律，我们要知道，圣灵赏赐的力量，上帝的同在，绝对不只是一次的经历而已，而是一个持续的状态。上帝的同在绝对不是只是在某一个时刻他同在，圣灵的能力也不会只有在某一个时刻叫做圣灵充满，而是那是一个持续的状态，那是一个不断在我们生命当中不断的一个支持，不断的一个支撑，不断的一个安慰，不断的一个鼓励。真正的一个刚强，真正的强壮起来，是靠着从神的能力，不是靠着自己想尽办法，不是靠着自己想尽你所有的经验，靠着你过去所可以找的人脉，靠着你所可以想得到的任何的方式，去用意志力撑着这一切。人的意志力其实是很薄弱的，但有时候我们常常都会想说，靠自己再撑一下，再努力一下，再坚持一下，一切都会过去。但是往往第一个先过不去的是自己，因为我们总想着要靠自己成为刚强，我们总想着要靠自己的能力成为那个强壮的。但真正的刚强是从神来的能力，真正的刚强是有圣灵的同在。
外在的力量终究是会耗尽的，外在的力量终究是会耗尽的，人的肉体也会渐渐、慢慢的衰残，但是内在的力量却因着有圣灵的同在，却不断的更新，却不断的改变，因为它不是一次的，它不是只有停在你相信的那个时刻，不是只有停在你受洗的那个时刻，不是只有停在你在这里聚会的这个时刻，而是在每一个时刻当中，它都一直与你同在。若变成只靠自己的意志力撑着，那很容易变成只是空洞的生命，空洞的生命就随时会有倒塌的危险，空洞的生命就随时会有崩溃倒塌的危险。在以赛亚书第40章29节，这也是我们很常读到的一段经文，时常带给我们很大的鼓励和安慰。但这绝对不是只是一个金句，而这是一个非常美好的应许。上帝应许说，他把他的力量赏赐给疲乏的人，他把他的力气赏赐给所有困倦的人。奔跑不困倦，要如鹰展翅上腾。不是靠着自己，而是靠着上帝的同在，靠着神的力量，让我们内在的力量是被支撑住的，我们内在的生命是有依靠的，是被托住，不至于跌倒，不至于失望的。第二件我们要一起来分享的事情，在保罗的祷告当中，他向上帝祷告，让我们看见内在生命的力量，就是要以耶稣基督为生命的中心。内在生命的力量，就是要以耶稣基督为中心。保罗向上帝祷告说：“我又祈求耶稣基督借着你们的信心住在你们心里，使你们在他的爱中有根有基，好使你们能够跟所有上帝的子民一同体会基督的爱是多么的长阔高深。”保罗说：“借着你们的信心，基督就住在你们心里，好让你们在他的爱中建立根基。”这个住在的意思，包含了掌权，包含了占据。它不仅仅只是安居在这个地方，它包含的是掌权，包含的是占据，代表耶稣基督凭着信心，让耶稣基督住到我们的心中，让他的爱成为我们生命的根基。这包含的就是让我们的生命是被他掌权的，我们的生命是被他占据的。这给我们一个很重要的提醒，在我们生命的座位上，到底是让耶稣基督坐在这个位置上，还是让我们自己坐在这个位置上？到底这个掌权的到底是耶稣呢，还是我们自己？是借着我们的信心住在我们心里面的是这位用爱爱我们的耶稣基督，还是借着我们自己的自信，让我们自己坐在里面？或许很多人会说，我是一个有信仰的人。或许很多人说，我认识这个信仰，但却在某个时刻，或许我们也可能还是让自己去主导了选择，让自己的情绪决定了方向。这不只是我相信耶稣而已，这不仅仅只是说我相信耶稣，而是耶稣是否在我生命当中成为那个中心。很多人可能说，我是一个有信仰的人，我会去教会，我参加聚会，我有非常多不一样的参与。但是这不仅仅是我相信耶稣，或者是我加入教会，而是耶稣是否真的在我的生命当中做主，耶稣是否在我的生命当中成为中心。在哥罗西书第2章6到7节，一样也是保罗所写的书信。
保罗说：既然你们接受基督耶稣为主，你们的行为、你们的生活就必须要以他为中心，在他里面扎根、生长、建立信心。如果你们接受耶稣基督成为你们的主，那你们的生活、行为各个方面都要以他为中心，在他里面扎根，在他的里面生长起来。所以，当耶稣真的住到心里的时候，那信仰就不会只是一个外加而已，不是说我是一个有在来参加教会聚会的人，不是只是说我是一个基督徒，而这个是真的成为你生命当中的一部分。耶稣不是生命的顾问，而是生命的主人。耶稣也不是那个好像来住饭店一样，住个3天2夜、5天4夜，然后就走了。他不是客人，也不是顾问，他是我们生命当中的主人。当借着我们的信心，真的是邀请耶稣住到我们生命的时候，那代表是我们要把我们的生命交给耶稣掌权。保罗在加拉太书第2章20节，他也这么说：这样，现在活着的不再是我自己，而是基督在我生命里活着。现在活着的不再是我，而是基督在我的生命里面活着。最后一个，保罗向上帝的祷告，向上帝的祈求，就是基督的爱完全的充满，就是基督的爱完全的充满。内在的力量、内在的生命需要被基督的爱完全的充满。以弗所书第3章19到20节，保罗说：愿你们能理解基督那超越知识所能领悟的爱，好使你们能完全被上帝的完美所充满。上帝能以运行在我们当中的大能，成就一切，远超过我们所求所想的。保罗不是向上帝求说：上帝，你给他们更聪明；上帝，你让这些信徒更努力；上帝，你让这些信徒再继续撑下去。保罗跟上帝祷告的是：上帝，求你让这些信徒们、以弗所的弟兄姐妹们，更深的经历到上帝的爱。保罗深知经历上帝的爱在每一个人的生命当中是何等的重要，比起求说更努力、更多的知识、更加的聪明、更加的用功，保罗更清楚的知道是经历上帝的爱，这反而是最重要的一件事情。上帝的工作是从内在开始的，而非在外在成就。有时候我们看见一个人他生命的翻转、生命的改变，你会说：哇，这个人看起来不一样了。或者是有时候你听见一些人的见证，你会说：哇，这个人拥有了些东西，得到了些东西，我们就觉得：哇，这个人外在有好多的得着，有好多的改变。但是真正重要的不是看到外面的那些改变，不是看到外面得到了什么，而是看到这个人在内心当中，他是否经历到上帝的爱，经历到上帝的恩典有多少。上帝的工作往往是从里面开始的，上帝的工作往往是从我们的内心开始动工的，并不只是在外面外表让我们看见上帝的作为。当上帝的爱进来，生命的容量才会被扩张开来。如果我们的内心仍然是处在我们自己想要求的事情，只是在想说我要更努力、更聪明，就是在求自己想要的方向，我们却没有让上帝的爱充满在我们的里面，我们却没有了解到上帝的爱是何等的长阔高深，却不了解上帝的爱才是那真正完美的爱，那我们的生命仍然是停留在某一个部分，只停留在某一个空间被局限住而已。我们就没有办法理解什么叫做超出我们原本的想象和期待，我们就没有办法理解这段经文告诉我们什么叫做上帝运行在我们当中的大能成就一切，超过我们所求
所想的。当上帝的爱进来，当耶稣基督的爱充满在我们的里面，我们生命才被扩张开来，我们才真的看见神的爱，神的能力是超出我们所求所想的。我们生命的这个建筑物，我们所建造的这个房屋，才慢慢的被扩张开来，才慢慢的被打开来。在约翰一书第4章第16节，这段经文告诉我们，他说：“上帝是爱，那有爱在他生命里的人，就是有了上帝的生命，而上帝也在他的生命里面。神是爱，唯有那上帝的爱在人的生命里面，同样的，上帝的生命也在那个人的里面。当真的把基督的爱充满在我们的内心当中，经文这样告诉我们，我们也同样拥有了上帝的同在，拥有了神的生命在我们的里面。真实稳固的信仰，是我们的内心，我们那个里面的人，是站立得稳的生命。内在的力量，不在于我们有多坚强，不在于我们有多认真，不在于我们有多努力，不在于我们有多会支撑，我们多会咬牙苦撑任何的事情，而是我们清楚知道，每一个相信耶稣基督的人清楚知道，我们的生命，内在的生命是被上帝所扶持、坚固住的。我们生命的方向，我们生命的道路，是被上帝所掌权的，是被上帝所带领的。我们内在的生命，我们内在的人，是被耶稣基督的爱完全充满的，不再只是以自己的眼光，不再只是以自己的方式来建造，而是以耶稣基督的爱，以耶稣基督的恩典去建造我们内在的生命。愿我们也可以透过这段的经文，成为我们自己的祷告。我们看见保罗，他是为内在的生命祷告，他不是为了外表有多少、多丰富、多昌盛祷告。保罗单单只为一件事，为内在的生命祷告。他知道，他清楚的也告诉我们，内在的生命被稳固住，内在里面的人被强壮起来，比任何事更为重要。而靠着耶稣基督的能力，靠着耶稣的爱，就让我们被坚固、被稳固住。愿神带领我们，特别我们要进入新的一年，我们的教会也要进到50周年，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年份，也是一个我们要一起欢庆的时刻。但是不仅仅是欢庆，不仅仅是回顾这段上帝的恩典，更重要，我们也仍然在这个即将到来的2026教会的50禧年当中，让我们每一个人内在属灵的生命，我们里面的人刚强起来，被稳固住，继续行走上帝所引导的道路。愿上帝带领我们。在今天的讲道结束之后，我们有医治祷告的时间，所以等一下我们要先一起来唱一首诗歌。在唱完这首诗歌之后，牧师也要邀请，如果你有特别有需要别人为你祷告，邀请你可以勇敢的站立到台前，我们服侍的同工会来为你服侍，为你祷告。我们先一起来唱这一首回应的诗歌。